大家好，你现在看到的蓝天白云和绿树啊，都是电脑的虚拟背景，而事实上啊，空气质量是非常糟糕的，现实就有一些骨感了。对，今天我就想紧急加更一期，就最近的空气质量啊，聊一聊过去3天我们的体会经历。然后呢，我也发现有一些小妙招，有一个很好用的 App， 实际上是可以帮助到您的。而这中间会牵涉到一些关于空气污染的数值。如果你像我一样过去2天搞错了，你有可能就会认为空气质量应该从数值这么科学的角度来看还是挺好的呀，没事了，室内也可以不用开净化器了，那么就有可能大错特错，有可能会犯和我一样的错误。我尽量把我刚刚了解到的这些事情分享给你，把实用的工具也告诉您，我想我们一起多少做一些什么。作为呢从中国走出来的我们一家，尤其是我这个年龄经历了中国从空气很好到严重污染雾霾很长的时间，并且也是我们下决心要离开中国来到大马的原因之一。我真的是希望做一些分享，先来讲一讲过去的经历。我们呢是在2025年7月19日，也就是礼拜六的早上，我和王太说，这一大早我们出去走走吧。其实我们驱车60公里就到了 Port Dickson 森美兰州波德森的海边，想去走走散散心。你说这一早上吧，其实我就摊上大事了。刚到海边我是感觉有一丝奇怪因为你眼睛看出去，整个天呢是海天一色，天上也是蓝蓝的浅灰灰的，有一点像是绘画中的叫莫兰迪色。这是在绘画中是很美，但现实是这样就不太美，空气的清澈程度不是很高，你会感觉很错乱海边很美好，很多人坐在那里工作嬉戏游水，怎么看上去是这样的，并且闻起来这空气中还有一点烧焦的木炭的味道。就是今天本来天气就不是很好整个空气中又有一种烧木炭的味道我不知道这里的工业和产业本来如此还是怎样当时我还有些恍惚，因为来之前我查了资料，我知道 Port Dickson 以前叫 Arang， 它在马来语中亚兰就是木炭的意思。我想难道现在多少还有一点这样红树林烧木炭的产业吗？这个味道就这样飘来了吗？现在看起来这个问号画的还是对的，但在王太身上就是一个感叹号，因为他陪我在沙滩上走了半程，大概10几20分钟的时间，他都甚至于后悔下车了。他的喉咙已经明显的感到不舒适了，急着我们就回到车上，在市区逛了一圈，就打道回府，到了家里。这个事情也没有太当一件事因为当天呢，我们和观众朋友进行了一些交流，大家也告诉我们，那一天真不巧，我们去的 Port Dickson 是全马当天污染最严重的，那个空气指数好像达到了150几还是115，总之是最高的。可是到了第2天早上就不对了，我已经意识到了不是一般的空气污染，因为连我们家那个 Mines 的湖，我向外望出去看，也是湖天一色，又是那种浅蓝的灰蒙蒙的莫兰迪色，空气是不能够达到原先那种很纯洁纯净，你可以清楚的看清湖面的，远方也变得模模糊糊的，这空气中的味道更严重了，就像昨天在海边直接闻到最强烈的那个时候的味道。我们家是在高楼，又是回到了
吉隆坡和雪隆这个附近怎么还是有这么多的味道？过了这么久，我知道了，印尼烧粑开始了。这时候大家也开始讨论这些事情。说实话，我刚来的时候就有大马的朋友提醒我，我是知道印尼每年会烧粑的，但是过去的路径依赖呢，让我没有太当回事。因为我们2023年来，再到2024年这2年其实都还好。我也看到新闻报道，2024年的整个烧粑刀耕火种森林这个烧火的运动是减低了很多的。中间有几天是不那么舒服，但它延续的时间不长，烈度和浓度好像也没有这么大，不像今年会有这么清晰的一刻，你突然感知到早上起来打开窗站在外面，就好像是那种科幻片中你到了一个新的行星落地，那个空气让你无法呼吸，你都能够感觉到陌生，这一刻其实是有一些恐惧的。和一些朋友交流之后我发现很多大马朋友其实都已经习以为常了，也不觉得印尼这样会有些什么问题，也觉得哇，这个已经持续了10多年了没有什么太大的办法。那也好，我就站在一个陌生人、一个外人进入的角度来谈一谈我们的这个感受和做了什么。这个第2天呢，礼拜天，我们呢又和雪梅姐一起又去了森美兰州，去了芙蓉参加客家人文化博物馆的一个展厅的开幕。那天呢，我们就互相提醒要戴好口罩，一定要注意空气。芙蓉那里稍好，但是空气当中还是能够闻到一些味道的。这时候我又觉得它这个扩散是很厉害，不单单只是雪隆或者 Port Dickson 简单的一个点，看起来很多地方都是这样。我们途经的卡江也是污染非常严重的。而那一天我的那个问号也变成了感叹号，因为等我下午回到家，我都感到就像现在一样喉咙痒痛很难受，这个痰很多，鼻腔里面这个垃圾也会变得很多了。我和王太说，我们2个都变成感叹号了，都要警觉了。这空气质量看来真的不是闹着玩的。我先来说一说，那么我们可以做些什么？因为我知道我们现在去讲森林、讲烧粑、讲印尼，根本无助于解决任何问题。我们频道就是讲个人的真实的感受，那么个人又可以做些什么呢？刚讲了感受，我来讲一讲行动我觉得首先第一点，我们不管是家里有老年人，或者像我们这样的中年人，你可以选择在哪里工作，是否要出门，还有小孩子，有时候有蛮多户外运动的，我们都要最大程度的根据空气质量来减少户外活动。你减少暴露的时间越多，对自己一定就会越有利。这是第一点。如果你一定要出门的话呢，恐怕普通的口罩是不够的，要 N95 或者是 KN95 这样的口罩才对PM2.5 有一定的阻挡的作用。这是第一这个我们怎么再多说也不过分。同时保证自己喉咙的湿润多喝一些水，鼻腔的清洁，这个呢会有一些帮助。这些办法都不可能改变大气，都是一些被动的，但我们还是把知道的想说出来来跟您分享。第2点呢，因为我第2天就已经不是很舒服了，所以我们晚上紧急觉得这个钱要花那我们呢就到家附近这个一个 mall 里找到小米的专卖店，去买了空气净化器。这个呢也要这个程度上感谢小米因为在我们家10多年前刚开始买空气净化器，大家一窝蜂都想改善空气家庭质量的时候空气净化器很贵好几千，好的上万几万都有，我还认为那个是很贵的呢，问大家有没有租的。没有想到小米真的是成本杀手，在中国卖199的那一台据说在大马现在这里我看到了299马币，这个钱我说了得花。我不太在意它是否有触控板是否可以产生负离子是否对宠物的毛发有帮助，只要能够一定的速度、一定的质量
也静音一点，净化空气就好了。所以我们买了3台299的这个空气净化器，这是第2招。那我相信很多大马人家里已经7、8年、10年，家里都已经有空气净化器了，对吧？你可能会看到数值跟我是一样的，这就是我昨天晚上一直感到很纳闷不解的。因为小米刚开始运转的时候我们家的空气质量显示是10几，等它运转完以后就是6、7、8，那是非常好的。因为我告诉大家，我看了小米的说明书Green 就它那个显示绿色是小于35，大于150才是红色的。那么红色我们应该引起注意咯。我就觉得这个值是 far from 150，我当时不知道应该是开心还是不开心开心是家里空气质量这么好，不开心呢是这钱是不是就白花了呢？这个问号又在我的心中产生了，始终还是打在那里的。我总觉得这个空气质量会是这么好吗？这个机器不会有一些什么问题吧？那么到了第3天也就是我录制节目的今天这个喉咙仍旧不是很舒服，我想能够做一些监控。那么哪里能去，哪里不能去，接下来哪一天空气质量会好，哪一天空气质量不好，我总要知道吗？所以这第3点就是我们必须要知道身边的数值是什么。那我就打开我这个苹果手机它的天气 weather 这个 app， 我发现它这个地图层里面，如果你选择空气质量是没有数值显示的，在整个主界面中也没有显示空气。不过这个时候呢，我就发现一个很好用的 app， 我真的也希望您也可以去，就是瑞士还是瑞典那个非常著名的做空气净化器和空气检测设备的公司 IQ Air， 他们的那个app 这个非常好用我推荐每个人，如果你没有更好的设备和软件的话，都应该要下载一下这个让我来告诉您为什么我们需要这样的一个 app。 首先呢，它是全平台的，你在苹果手机、在安卓手机还是它的网页版上都可以获得空气质量的数值。这个首先就让我们长了眼睛了，我们知道身边不同的时段不同的天以后它的数值是不是好的。你看打开地图来看一看，果然大马除了北马的一些地方整体都是处于空气质量比较糟糕的，而这个森林在这个燃烧的点小部分在大马，大部分都是印尼的东岸，那它那边一烧，空气全部就飘到我们这里来了。我呢急忙又看了我身边的这个区域空气质量怎么样？你看吉隆坡7、80，而我所在的蕉赖看到没有高达180几。那请大家再看一看这个排名现在世界上的排名我所在的蕉赖180几可是要高过非洲的乌干达呀，而吉隆坡也名列全世界前20几的污染。古晋这么漂亮这么纯洁负离子丰富的地方，你看排名都已经排到这么高了，可见空气质量真的不是小事朋友们。那我们回到空气质量这一页来看这180几的 AQI Air Quality Index 代表什么？代表当前 PM2.5 的浓度是世卫组织 WHO PM2.5 年平均指导值将近20倍。我们再来看一个地方，吉隆坡吉隆坡现在刚说了是7、80，它也超过了 WHO PM2.5 年平均指导值的4倍。哇，翻了四倍，这真的不是开玩笑。那同时呢，我不是说我发现了一个容易让我误解的，我看到绿色就以为空气质量很好吗？果然这里面是有玄机的，因为它的单位不同。这个 app 呢就好在它清楚的列示了单位。你看就我所在的蕉赖180几，它意味着右下角 98.2 微克每立方米，就我的这个空间每个立方米的空间有 98.2 微克。
我现在发现小米也是用的这个空气污染的单位，但是呢，小米对它颜色的定义是不一样，我不懂它是否用了中国的 AQI， 就是 Air Quality Index 的定义，在美国的定义当中是181，我们来看，这就意味着不健康。下面呢，它也会告诉我们这个不健康，是怎么样？是要避免室外运动，关上窗，出门戴口罩，开启净化器，都是红色的。再来看啊，如果是吉隆坡的70几，那么它的微克值是 19.5 微克每立方米，中等，黄色的，黄色也就是要引起警觉了。那再看小米的这个指示灯，我拍了一张说明书上的照片，35以下都是绿色的，所以你如果只看绿色，只看空气质量优，它这个 app 上的字眼的话，你会认为没有问题了，开窗通风都没问题，其实并不然。现在是黄色的，你看黄色它就说了，敏感人群应该减少室外运动，请关窗，然后敏感人群外出时要戴口罩，敏感人群要开启净化器。好了，这就说明了问题，空气中的颗粒悬浮物微克每立方米的值是固定的，但是大家做成的 AQI Air Quality Index 每个地方不一样，在美国看起来是要引起注意的中等，在小米的指标当中是绿色，是没问题的。这个真的大家能够多长一个心眼就好了。不单单呢，它采用了更严格的标准，这个 app 呢还有一个好处，就它的监控点我看了一下，既有各个国家政府自己设置的监控点的数据汇总，还有呢，企业以及个人购买了他们这家 IQ Air 的空气监测的产品，把它给汇总起来的数据，你看吉隆坡就有7个检测点，所以它的数据会更加的及时准确。只要你相信 IQ Air， 那它给到的值也是更加及时准确的。记得使用这个 app 的时候，给它始终的 location 的权限，让它呢及时的通知分享，这样它在后台就会及时的更新和推送你现在周边的空气质量，还可以呢把小组件放在桌面上随时查看调整自己的活动。那你说怎么办？这空气是大气，是地球，还是国家与国家之间的行为？10多年了，不也是没有什么人做什么来改善吗？我想我们能做的就这么一点，所以我急着把这个节目做出来，把我们的经历告诉你，把我受到过的误会我们买空气净化器的经历和价格也能够分享给你，真心大家抱团取暖，您有什么好方法也及时来分享给我们，我们在评论区让它互动起来，热闹起来。很多人如果还没有订阅的话，转发、订阅、点赞打赏都是欢迎的。对了，如果你还一定要喝一些什么来保持更加健康的话呢，那真的不妨考虑一下我们的菊花养生茶，它本身就有甘草、胎菊、胖大海、雪梨等等帮助润肺的，然后它的热量也很低，每一瓶只有 66.9 大卡，300毫升，比100号还要低如果有兴趣就看一下。好，谢谢大家，祝愿大家都健康平安。OK 啊。